哥，你一定从来没料到说你有一天我们的对手会是桂妹姐啊，温真菱、柏宏哈，搞不好打开还是哦。我真的没有偷看杨贵妹、施明帅、温真菱、林柏宏啊！恭喜温帅！哇哦！哇！四位演员已接近本色出演的鲜明个性，在节目设定的情景中，分阵合击，彼此互补。贵妹姐，不要再抱了，先上来，快点！既能够营造出你进生活的互动真实感受。却又不失戏剧性情节的丰富交流，为节目增色不少。哇哦！哎呦！观众待会看到四个人，以为看到明天的颁奖典礼。你看，再见。哎，怎么是主持人得了真是？你给我好好站着，我们还不能下去。那演员怎么搞的？得体一点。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子？掌声啊！阮三哥入了四季入围最佳节目奖，三季入围主持人奖，这是第三季，真的不容易。原来阮三哥，我们斜杠人生演员的斜杠，也能为台湾的综艺节目有贡献。有。抱歉，那我先讲了哈，因为54秒太短了。等一下，阮三呢是一个温暖的大家庭，然后呢，我们要传达的呢是不只是娱乐，还有呢就是在社会上不同的价值，跟人与人之间最珍贵的情感。那么恭喜啊，不，要感谢，恭喜自己。恭喜，我没有带小抄，因为我就看钟欣凌写小抄，我就说我老花，我没办法写。我们四位要感谢今年的评审，非常感谢你们看到阮三的真心，谢谢。然后谢谢公共电视不离不弃的支持阮三这个节目，给我们最大发挥的空间，谢谢你。然后感谢用力拍电影公司。方孟真，制作人方孟真，导演陈以轩，你的囡仔得奖啊！你们辛苦了。然后呢，阮三录影以来一直呢有一个很坚强的摄影团队，熊哥、永生哥、贤哥，谢谢你们，你们真的很辛苦。然后用力拍的后制团队跟我们的工作同仁辛苦了。还有每一集每一季来参加阮三的大明星们，还有贵宾，谢谢你们丰富了阮三，也因为你们让阮三这个节目有了更多的厚度，谢谢。然后感谢从第一季以来我们的主持人索爱克张轩瑞、范少勋、施明帅、温真菱，还有林柏宏，还有我杨贵妹，我们一直坚持守着这个温暖的家，谢谢。还有谢谢我们阮三拍摄的时候所到的每一处，大家对我们阮三的支持跟照顾，谢谢。还有谢谢，我知道超时，然后还有谢谢阮三的西东的这些粉丝们，谢谢你们。你阮三得奖，你们的尖叫声我们都听到了，谢谢。然后呢，对不起，我有一点私心，我要谢谢我的公司其实传播，我的经纪人尹慧文还有陈一如，谢谢你们当初拍阮三的时候你们鼓励我，让我斜杠一下。最后谢谢我的家人，谢谢你们，姐姐不在的时候你们代替姐姐照顾爸爸妈妈，谢谢。很棒。
长话短说，就是很谢谢阮三的制作团队，让我认识到芒草星跟旭海小学堂的机构，所以可以的话，我想要把我的奖金都捐给他们。希望大家用自己的爱跟，我不确定，对，如果有的话，我希望可以让我们去用自己的方式去关注跟保护我们这块土地。谢谢。好，林伯宏，快点。谢谢评审的肯定，能够得到这个奖真的是生命中很大的一个惊喜，然后很荣幸能够加入阮三这个很棒的大家庭。谢谢 Mia， 谢谢逸轩，你们邀请我做这么不一样的事情。谢谢我们主持群的灵魂妹姐啊，谢谢你在节目上还有节目收工之后对我们每一个人的照顾，然后陪我们一起玩，那也给我们很多的指点跟提拔，然后谢谢非常棒的伙伴小温跟小帅，跟你们一起体验台东成功这个地方，真的是生命中非常美好的一段旅程。然后要特别谢谢台东成功这个非常美丽的土地，谢谢你们让我知道面对大自然我们要尊敬它，保护它，它就会用更多的爱来回馈我们，这也是我们应该对待万物的态度。然后最后谢谢我在台东很辛苦的拍摄的时候还来探班的爸爸妈妈还有我的干女儿，谢谢我经纪人 Anita， 谢谢你要我挑战不一样的事物，挑战不一样的自己。最后谢谢所有支持阮三的观众，因为有你们的支持，阮三才能够一直带给大家更多动人的故事。谢谢支持我的粉丝朋友，我会继续用探索世界的心去对待每一个创作。谢谢。我知道已经严重超时了，但是没有关系，因为我能够站在这边，我一定要感谢刚刚大家都感谢过的人之外，我要感谢我的家人，因为我的家人让我就是可以这么支持我，然后让我这么少时间陪伴他们，还一直现在在电视前面还是在看着我，然后这是给我最大的动力，谢谢你们。然后谢谢 Mia 让我从一个演员变成一个厨师，甚至拿到主持人奖，谢谢，谢谢大家。谢谢。